仲夏黄昏时分，迈阿密郊外沼泽地，一架飞机冒着浓烟直插泥潭。2秒后 ，CSI 赶到现场。 通过 NTSB 初步调查得知，这是一架由迈阿密飞往华盛顿的私人飞机。飞机上共有8名乘客。起飞不久后即在雷达消失坠毁，现场细菌杂草丛生，不仅让调查难度大大增加，更让证据也随着河流在快速消失。他们不得不立马进行大规模的搜查。没有漏油，没有金属疲劳，也没有热效应。瑞修暂时排除了是炸弹爆炸造成的可能。很快，临时指挥所也在附近建好。通过目前找到的残肢断臂，大概能拼凑出4到5具尸体。唯一一具完整的遗体是飞行员，在他的胸口有一处非常明显的枪伤，子弹贯穿身体，但并没有留在体内。难道飞行员被枪杀，才是造成空难的罪魁祸首？进一步调查得知，飞机属于美国财富大佬牛斯克。由于公司出现